他追求精神共鸣，却为何反对唱歌跳舞？最在意的就是唱歌跳舞的，这都不允许。他有儿有女，却为何说自己是孤家寡人？即便跟儿子住一起，也还是觉得自己是一个人。对，也是这孤家寡人。他希望寻找真爱，却为何非要在经济上 AA 制？有很多人跟我说，这都是比较成熟的经验。AA 制是比较成熟的经验。对，比较成熟的。是自相矛盾，还是有难言之隐？乡里乡亲，难以两全的乡亲，马上播出。乡里乡亲，真实乡亲，欢迎收看本期的乡里乡亲乐园五幺八，矮个儿大棒，黄金粮，中熟第一抗倒王。本栏目由乐营农科赞助播出，感谢我们的金主。哎，大卓，你说咱们节目开播现在也有一段时间了哈，来报名的嘉宾呢也是老中青三代都有。哎，我们组里的这些小年轻的小姑娘、小小子，也是按照他们的需求、性格特点，一一的给他们都匹配上了哈。我觉得咱们的成功率也在不断的飙升。那你看，啥事儿就怕用心呢，对呗？你干啥你不得琢磨啥呢？那是，对不对？哎，你这摸出规律就不是，我听你这意思像你摸出规律了似的。是啊，那也对，也正常。你看一直以来你在中老年这一块，那这方方面面都拿得死死的，你有这方面有啥经验？你快介绍介绍。什么就是我在中老年呢？那不还是因为叔叔大爷阿姨他们喜欢我吗？知不知道他们是这么说我的？说我英子是红娘界里一枝花，介绍对象顶呱呱，阿姨大爷把我夸，说我是他们心中的蒙娜丽莎。哪那么的？我看你像老虎妈蒙娜丽莎呢。这时候你咋这么不讲课，还得这么夸哥？不是，人家夸我，我转述一下。那你这么的，那我也有词儿。我不白天黑夜天天忙。介绍对象我最强。小姑娘小媳妇把我吸引够呛。上点岁数的都说我是许文强嘛。那你这谁没有词儿？你说那词？对，那今天来的嘉宾呢是位大爷啊、咱们得给好好的安排上。你看那不还是大爷，还是中老年这一块吗？不是，大爷怎么的？大爷来了是代表中老年就是群体的新生嘛，你得给好好的安排。那你赶紧的吧。你好，叔叔。乡里乡亲庞家美啊，在这里边暖和一会儿，是不是就开始在外边了啊？刚才送设备去了。你这样，叔叔，那个阿姨也快到了，咱们在这等她一会儿。乡亲主角崔允成，61岁，身高1.65米，小教二级退休教师，退休金每月3500元，现居长春。瞅着各方面，各方面瞅着都心仪的呗，瞅着心情得舒畅的。首先得是温柔贤惠，会操持家务。那您最注重的、最在意的是什么呢？最在意的就是唱歌跳舞的，这都不允许。你为什么对唱歌跳舞这么反对呢？又健身又娱乐，多好啊！说不一言难尽。一言难尽了。一言难尽，看来是有点隐情啊。如果有共同语言，有要是精神上的生活，那是比物质生活更高一层啊。是吗？那如果是这两者不能兼得的话，您最终看重的是哪一个？就是看重的，我主要以精神生活为主，就是还是追求感情。我跟他俩能够说的，你跟他说得有共同语言。崔叔叔对于找对象的标准提出来，首要一条就是不喜欢唱歌跳舞，但是要追求跟自己精神上共鸣的伴侣，胜过物质条件。那么接下来的这位女士到底是不是她能中意的呢？正说着，相亲的对象也到达了现场。请进。我来介绍一下吧。见到美女非常高兴。哎呀，直接就打着招呼了。这个是刘春珍阿姨。这位是崔允成叔叔。你好。谢谢刘女士。来，请坐。坐吧，你。相亲对象刘春珍，58岁，身高1.60米，已经退休，退休金每月2000元，离异，现居长春。第一印象气质挺好。漂不漂亮啊？漂亮的是最首先的是最主要的。很漂亮，想到过会这么漂亮吗？没想到，出乎我的意料之外。
太理想啊，觉得没有眼缘。你是长得吗？嗯，不是那么可惜，气质方面。你们可以坐近一点儿。来看，对吗？叔叔都主动。这个事儿就我认为男同志就应该主动点，是吧？妹子很年轻。我从形象方面，我首先我说我有点自愧不如。您得有信心啊，叔叔。主要是您这不是年轻的时候有着不一样的经历吗？对，那个时候也过来挺不容易。不打扮，我也不化妆，这一辈子别说现在，年轻前连雪花膏没抹过，没有，也没那爱好。那是什么时候才开始说萌生我在想找一个这样的想法的？就近期吧，这两年。以前就当时也没有那种想法，就是说那为了孩子，就是为了生活吧，就是奔波劳累啊，也没有那心。就是现在孩子大了，结婚了，然后老人呢也都相继去世了，然后自己一个人确实觉得挺孤单挺寂寞的，其实再找一个，然后就是情投意合的，就是白头到老。那觉得就是找另外一半最看重的是啥？综合考虑吧，多方面原因，就是想找一个有共同语言共同爱好，然后两个人情投意合的，不吵不闹的，互相理解，互相包容，就是能白头到老，走完后半生，这是最幸福的一件事。叔叔，您介绍您之前30多岁的时候，我就丧偶了啊？对对对，38岁。啊，那个时候很年轻吗？那那个时候您自己带俩孩子？对对对，那就不容易啊。那是，所以我头。今年61，头3、4年58、9时候上劳动园，人有人问我有没有70，我说啥70，82的，那咱长得老，你那不怪人家说的老，是不是？我这里还挺幽默的，就是年轻的时候比较操劳，自己一个人带着。那既当爹又当妈。是，那时候您爱人是病逝吗？病逝，有病癌症。那阵我可以说爱人死了，这几年在学校有时候。在喝酒时候都说过，死死不起，活活不起，死了你上没养老送终，下没陪把孩子，别说培养成亲，最起码给成家立业。我那阵儿，我本身我父母都70多岁，我就哥一个。爱人去世时候压力是非常大的，一个人我38岁，小女儿9岁，小儿子15，是吧？那那个时候没想过说要再找一个，没有想到共同负担这个孩子，没有。为什么呢？也在那时候也遇到过两个，都是性格合不来，结合一段时间，1年2年就拉倒了，所以现在就是单身，就这么情况。就是得说我现在都不想找了，这是朋友，就是昨天你们跟我说那个董玉。他先跟你们接触，他那个节目我看了，我搁手机去，今年上半年我都特意录了，挺好，这节目挺好。男女走到一起，你必须得感情放在第一位的。用我话说，心往一处想，劲往一处使，是吧？那才能才感到有意思。如果你再各存心无事，那你就那是，那你还不如别走到一起，不如自己单身了。崔叔叔年轻丧偶，自己带着孩子历经了生活的艰难才走到现在，和前妻的感情很好，直到现在他也认为夫妻间最重要的是情感。可是相反，离异的刘阿姨和前夫的感情一直不好，至今他也没找到理想型的爱情以及和自己情投意合的那个人。在寻找另一半的过程中，他们都不咋顺利，有时候也失去信心，不想再找。但是今天他们又双双来到了相亲现场，是什么原因让他们觉得晚年还必须得找个伴儿呢？就是自己现在跟儿子过不也挺好的？也挺好。那为什么还要再找呢？那儿子没有共同语言，人家没时间，人家没时间跟咱们唠嗑，跟咱们这什么，人家一天工作非常忙。儿子儿媳妇儿，
孙子孙女。用我话说，这是老年人和这个年轻人，就是鼻炎这个代沟非常大的。是，哎，是生活方式的事儿。生活方式，我早晨这我这早晨走，早晨走，七不都接近七点钟，我上楼，上楼儿子儿媳妇还在丫鬟桥头在这睡呢，还进入梦乡呢。那八点钟你不起来做饭，我自己没招，我就搁先扔那边吃，就下楼了。哎，根本打不了。晚上就没，人家都七八点钟，有时候人出去又喝酒了，弄酒的一整半宿。这个你那真是说不上几回话。那说话没有，根本没有跟你交交流交谈的这个机会。那即便跟儿子住一起，也还是觉得自己是一个人。对，也是这孤家寡人。用我话说，就是孤家寡人。哎呀，听叔叔这么一说呀，我这心里头还真有点不得劲儿呢，是不是啊？你说现在这些老人呢，面临的普遍的问题是什么？就是孤独。嗯，儿女不在身边，孤独；儿女在眼皮底下，他也孤独。总之就是独孤孤独，孤噜独噜啊，就孤独啊，就是。那你说在一起住吧，好像也不行；不在一起住呢，也不行。你说是成天在一起呢，就是他生活习惯也不一样，思想上还有代沟，他就融不到一起去。你说不在一起呢，这老人岁数大了，旁边没个人照顾呢，好像也不行。你说咋整吧？你知道他都不光是带不带沟这事儿，大爷跟孩子给一块住，你说这相处倒没问题，可是照样孤独。为啥？现在年轻人压力多大呀？是啊，上班工作的起早贪黑的，对，一天见不着几面，话也说不上几句，那你说不就还是吗？所以也得给他找点啥事儿干，找点啥营生，或者说你精神上得有点追求，这孤独感才能没有。所以就来咱们这找老伴儿了吗？而且大爷说了，说这个精神需求高于物质生活，一定要找一个有精神上共鸣的，话能说到一起去的。那你快点往精神上给唠啊，完了咱们也好精神精神。嗯，行，都精神了啊，看看这个阿姨怎么让叔叔精神起来的。你说长相依，为何又把我抛弃？你可知道我的心，心里早已有了你。你还记得那过去？过去紧张，唱得很好。早晨这手脖受点伤，不敢鼓掌了啊，抱歉。但是歌喉非常甜美，仔细听啊，叔叔。得到你这个歌声，感到听着悦耳动听。您不是不喜欢唱歌吗？啊，喜欢，喜欢。不喜欢，阿姨唱完就喜欢了。我这分的因人而异。啊，因人而异了又。老子公园的有的唱着，我瞅着没感觉。这美女唱，我听着那就是仔细听了吗？非常。说一句刚才的歌词儿。那请你没人说，开个玩笑。人到了年龄，岁数大了，应该有点爱好什么的，这也很正常。阿姨要唱歌跳舞的话，您介不介意啊？那可以。这就可以了，可以可以。之前不说不行吗？是看阿姨长得漂亮，现在就可以了。那是，那是。你看初中颜值，大爷。这用我话说，这美女领出手了。哎，那您想找另一半，想找一个领出手的吗？那最起码这是第一点呢。那阿姨要领出手呢？你这，我给我脸上
贴金呢。那反过来呢，阿姨那边呢？我的朋友圈，我的朋友这一领，我这都这美女，贼贼不都得竖大拇手指头。哎呀，那您找另一半，那您找另一半，你得看重点什么吗？光有颜值就够了吗？颜值是一主要一方面的，又变主要了。首先的颜值过关，不找感情吗？然后感情那是在颜值的基础上，然后再谈感情。哎呀，那您在我首先自愧不如，我的容貌顶不住人家。再一个呢，这人家同不同意还不一定，这是咱们现在这是唠，哎，但是以后呢，我们俩通过互相记电话号这个什么来唠，再进一步的沟通感情，增进友谊。这想挺多，都想到要电话号了，别着急。这是最起码的。嗯，看见美女就想要微信，是不是？怎么样？精神没有？你看阿姨那甜美的歌声，把大爷带到了诗一般的境界当中，是不是找到精神上的共鸣了？哎，要不你虽然我是男的啊、哦，嗯，那我也得说，这男的这玩意说话你就不能信，水干的挺哦。刚开始那我叔咋说的？我不想唱歌的。讲那玩意干啥呀？有用啊、嗯！这家刚才一唱歌一跳舞，你瞧他搁那嘎高，眼睛都直了，拍巴掌笑那个那个。对，所以说嘛，宁可相信世界有鬼，不要相信男人那张破嘴。哎哎。啊，不能那么说哈、哦，那得说，这不阿姨好看嘛，然后这个叔叔喜欢嘛，然后就爱屋及乌嘛。这我就来气，他说要找精神上共鸣，他是找精神的，嗯，他是想找长得精神的，你直接说呗，还、嗯、不是，咱不说那些事哈，你看现在啊，两个人的爱好也说了，嗯、歌也唱了，哎，是不是已经达到精神共鸣了？不着急，吃多少亏亏了，你心里没数吗？嗯，他这头行了，我挺相中，人家阿姨咋想咱还不知道呢。我觉得我们的爱好也不同，嗯，我喜欢唱歌，他不喜欢，嗯，但是他一唱，他就改变了他的想法呀。但是我觉得还是最好是两个人都喜欢，嗯，这样式的，有共同的爱好，两个人出去，就是唱歌什么的都挺开心的，嗯，这个本身他就是心里就是反对的。嘴上说是现在不反对了，但是我估计要是说的我要出去唱歌，他也心里也不痛快。刘春真认为两个人在精神层面整不到一块儿，接下来要想相处，经济也是一大问题。那么对于再婚之后钱怎么花这个事儿，注重精神共鸣的崔允成是啥看法呢？那你现在能开多钱呢？3000多块钱。嗯，三千几啊？嗯，不超过3500块钱。嗯，3400-500块钱。嗯，那你现在跟孩子在一起，就是工资给孩子吗？我不给。你自己花？我自己，我愿意花，瞅对象，瞅孙子孙女乐意吃啥我就给买啥。嗯。冰箱缺啥水果了，我瞅着我得意的，我就买。嗯。就这么。那孩子给您吗？啊，孩子会，我也用不着他给我。两个人要是在一起的话，经济方面是得怎么花呢？这个经济方面，我认为为了稳妥，为了不给后续两个人共同以后在长远的生活当中造成这个不愉快的，我尽量的是，大体来说，我认为是以 AA 制的。方式还是为了和睦，为了这个干啥？反正我是这么认为。嗯，就是我不喜欢这种 AA 制的，因为感觉，不像两口子过日子，而是觉得像在搭伙。我非常反对这种。啊，那你是你的观点是什么呢？嗯，反正。俩人钱都往放到一块儿，俩人钱都放到一起吧，共同今天买啥了？今天买瓶水，你心里也有数，我心里有数，就完事儿呗。咱俩放工资搁到一块儿，5000块钱，这一月都花多些，也得有个多少，心里是自己谁也不傻，就是掌握着吧。你我。对，处好了可以，但是哎，这种坚决反对，因为没
觉得不靠谱，没有安全感。我因为他们挺好，你们 AA 制是有很多人跟我说，人这都是比较成熟的经验。AA 制是比较成熟的经验，对对，比较成熟的。你花你的，我花我的。不完了，最后俩人如果真性格各方面，咱们也不能说就是指定就是哈，哎，走到这，如果真有，用我话说，走有分道扬镳那天，俩人都好。后续处理都好处理，我也没占用你的，你也没占用。还没等过呢，就想到分道扬镳。那个不是没过，这个就啥事儿，我认为都是，丑话说到头了，得去把事情什么都考虑到最坏的，梦没有成真的，都得考虑到最坏的一方面。啊，就是说在一起。怕分开那天儿，不太好算了。对呀，这个意思。那两个人在一起是奔着和去的呀，就是说两个人好好过日子呀。您是出于是什么？觉得是不信任对方吗？就有这个成分在里面。这个得说，不能说不信，得说，反正我是以诚相待，我对任何人都得以诚相待。但是古人还有这句话，害人之心不可有，防人之心不可无。以前我那个我都受过这种害，所以这就叫一朝被蛇咬，十年怕井绳。以前受过什么害呀？他这是明明的根本的不，没什么事儿，或者娘家没有这个不办红白喜事儿。他的侄女、外甥女啥的不结婚，不什么，不是生小孩啥，他就说有事儿，给我再拿千头八百的拿去，那都十年多年前的事儿。就说您在完了，结果他出去耍钱去了，看小孩去了，这不是属于，那就是对我的严格的最大的侮辱，是不是？用我说老百姓的话说，那就是赶上骂我一样了，那我受不了。所以受这个哈，所以这方面我特别强调这个，我说这个就是 AA 制，就是说有原因的。叔叔之前是有过这样的，对方有生活经历，对对对，所以现在要找的话就注重这个了。哎，人和人是不一样的，就是不是每个人都是那样的。反正我就是这种提法，就是 AA 制，我就觉得。不理解，因为你要是想 AA 制的话，那就自己花自己的，那就别找老伴了，自己过呗，自己花自己的钱，是不是？我不太喜欢。这个女人她的想法跟男人结合，那就是我的工资我是一分不能动，全吃的喝的穿的全用花全啃这个老头的。那这我接受不了，挺幽默的，但是想法跟我的想法差得太远。比如什么 AA 制了，我就觉得不靠谱。再一个，还没等处呢，他就想到什么分手了，这个那个的，人家处都是往好的方向想，他觉得想得太悲观了。这样事儿就是很难接触。我觉得他这种就是搭伙过日子，这个不是长远的想法，这种想法我觉得过不长。我需要一个就是特别安定稳定长远的一个家。是跟您过不长，还是跟谁都过不长？我觉得跟谁好像也过不长。这种想法给我的感觉的是不行。哪方面不行？其实对钱财方面我还挺注重的。怎么感觉的呢？我因为你没有私，自己没有什么私自这个啥的话，我提出的 AA 制那是一般的都赞成，他就是坚决反对，这我也接受不了。为什么 AA 制就都能赞成呢？我因为自己没有私这什么的话，那都是赞成的。您说没有私心的话，都是。对对对对。您是这样考虑的？我是这么认为的。您觉得 AA 制它合理的地方在哪儿啊？公开透明呗。
可是夫妻一切的不都是共同的，共同享有，共同支配的吗？如果你是你的，我是我的，会不会就是大多数人会理解成缺少那种夫妻的感觉呀？嗯，那是，其实我可能也有偏差的地方。嗯，我承认。嗯，那您最终的意见是什么？嗯，不考虑这个，完全放弃了。对。啊，这样。嗯，对，不是我心目中理想当中的要找的另一半。嗯，有缘认识啊。嗯，再见。嗯，人要跟您握手呢，叔叔。认识个美女，我非常高兴，荣幸。好，谢谢。这边吧，谢谢啊。嗯，再见。你回去了，叔叔，您不送一送啊？啊，不送了，不用了，不用了。妈呀，叔叔挺倔呀，阿姨说走都没说送送。老倔了，哎，有点遗憾哈。嗯，这叫啥呀？始于精神，嗯，忠于物质，嗯，沉醉于颜值，分手于心声。哎呀，这小柯总结到位，是不是？嗯，一直追求精神共鸣，物质这块你掰扯不明白，钱掰扯不明白，你到啥时候都掰扯都不行。不是，人家不说了吗 ？A A 制 A 挺公平的吗？我不占你便宜。咱俩这事儿之前就唠过，嗯，两口搁一块过日子，第一，好多事儿他掺在一起你分不清；第二，你啥都分清清楚楚的，那就不叫过日子了。对。但是话说回来，就关于这个事儿啊，你说哎不好或者怎么地，只要两边都同意，那就是好。嗯，你要说哎这边我一分钱不给你，老三你过来伺候人打呀，那也没毛病。一个愿打一个愿挨，那你就没招。但是你提出这个人不同意，那也就没啥往下唠的必要的。所以说吧，两个人在一起呢，不管是看重什么哈，就是情感这个还是放在第一位的，对不对？至于这个经济怎么分配，钱怎么花呢？那你还得找到一个和自己价值观相同的人，你这样呢，你才能达到精神上的共鸣。就是吧，有句话嘛，鸡汤嘛，嗯，就说没有一百分的爱情，嗯，那都得是俩人一个人五十分，对，往一块一凑，这才是完美的。你不可能说，哎呀，我就这条件，我就按这个找，我就能找着，不可能。人你都得为了对方改变，对，他欣赏我往那边是去努力去，你这事才能过好。所以尤其上了岁数之后再找对象，你可得慎重。嗯，慎重同时呢，你也别这死咬着啥就不放啊，或者怎么地的。不管怎么说，我们还是要祝福他们哈，找到自己心仪的另一半。乐音五幺八，矮杆大棒，黄金梁，中书第一抗倒王。本栏目由乐音农科赞助播出，感谢你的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